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大法鼓节目。不知道您有没有注意到，佛教的寺院前面呢常常会有一对石狮子，而佛教呢也常形容法师弘法是做狮子吼。一位很好的佛教人才呢又常常被称为佛门龙象。似乎狮子、龙跟象这三种动物呢特别受到了佛教的重视。让我们来请教圣严法师，这究竟是什么原因？这三种动物啊都是具有代表性。狮子是在地面上走的动物之中啊就威最大的。老虎虽然呢凶，但是呢见到狮子啊老虎就赶快夹着尾巴逃。所以任何动物啊听到狮子吼都会啊退步让步，都会呢回避，否则的话要跟狮子斗斗不过的。另外龙啊是天上飞的之中的灵物，龙它的功能呢能够兴云降雨，在什么地方需要雨它就去降雨，什么地方需要云它就去那边呢给它的一片云。因此呢这个龙对于人间呢有大恩德恩惠的一种动物。那么这个象呢是我们地面上啊体积最大的，狮子之势啊威猛，而象呢并不威猛，但是呢它呢是伟大，能够啊拉着大的车子走，也能够呢载上啊很重的呀货物。同时呢它的两个牙齿啊能够搬运的很重的东西。现在我们是用升高机了，用搬运机了，在过去的印度的时候啊他们就从丛林里边带了象回来，就可以搬运了非常重的东西，拉非常重的这个货物，那都是啊用的象。所以象是啊任重道远的一种象征。象它是非常的有人性，跟人相处的时候啊非常的呀和平，不是像跟老虎狮子相处完你随时给它吃掉了。可是呢你跟象相处的时候只有替你服务，而且呢象啊比人还要啊有羞耻心。象它只有啊在有积极性的时候它会这个公象和母象交配，交配的时候不会给人看到，不会跟任何其他的这个动物啊看到的。这像这样子的一种动物正是啊人间的仙人呢，是啊人间的这是啊了不起的有灵性的动物，亲近又慈悲，又啊能够保护啊协助啊人。所以是如果说是呢一个法师是啊说法的时候能够使得人一呼百诺一呼百应，他说法的时候是能够使得人的邪念烦恼心能够放下来，本来要做坏事而听了佛法之后呢不做了，
本来有动坏念头，听到佛法之后呢，这个念头不敢动了，那等于是什么？等于听到狮子吼啊，狮子又吼，那个老虎本来要伤人的，听到狮子声音呢，老虎赶快躲起来，再不敢再伤人了。那么像这样子的这种精神呢，是来表示啊，能够说法，能够啊度众生，能够使众生去烦恼，这个是叫做狮子吼。那个如果是能够任重道远，广度众生，能够为人群服务，行菩萨道，这个就像是什么？是大象。这个是那么清净，是啊，那么的和平的、慈悲的动物啊，那形容一位大师，就像象一样的啊。龙呢，有求必应，这样那个地方需要雨啊，需要云呢、啊，你求他来，他就来了。所以，作为一个弘法的人才，或者是作为一个佛法的主持者，他也是这个样，能够帮助人解决问题，只要你求他，他就能帮助你解决问题。我不知道我是不是龙象人才了，有的人的夫妇两个家庭吵架，只要有一个人来找我，他的家庭打个80%不会破。假如说有一个小孩子啊，非常不听话，非常的不听话，我也不认识这小孩子。如果那个小孩子一来，能够愿意来的话，我首先当着这个小孩子的面呢、啊，我做什么，讲什么，让小孩子听了以后啊，就会改变。在加拿大有个医生的一个儿子啊，很坏，正坏，是初中生。他很不容易见我了，他愿意见我，见到我以后啊，没有多久全部变掉。前天我见到他的父亲母亲呢、啊，我说你这个儿子怎么样？哇，完全换了一个人。这个不是我的本事大，而是佛法好。我跟他用佛法来告诉他，并不是专门叫一念阿弥陀佛，一念观世音菩萨，并不是这个样。佛法的道理，用佛法的心态来帮助他，这小孩子听得很欢喜。但是呢，他的父母要合作，如果父母不合作，也是没办法。阿弥陀佛。大法鼓节目里面跟您见面了，那有些朋友呢告诉我说，他们实在也有心学佛。不过要学佛信佛真的是相当的不容易，因为约束跟规则实在是太多了。譬如他们进入寺院的时候，常常会看到各种不同的规则，例如戒宿规则、用斋规则、客送规则以及禅堂规则等等，而且每个寺院的规则呢都各不相同。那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规则呢？他们又有什么样的用处呢？让我们一起来请教圣严法师。所谓不逾规矩啊，不成方圆，每一个寺院呢，规则应该是大同小异，不会说完全不相同的。大致上啊，都是这个寺院跟那个寺院的互相的在学习，没有说绝对的不相同的。比如说拜佛，我们现在学佛的人、信佛的人拜佛都差不多，是用礼式的方式。我们穿的海青也是的，这个居士们都是穿的同样的海青。可能呢，有的多几条，有少几条，也可能呢。规则呢，这是啊，等于说我们在家里边呢，生活有生活的规律，那学校里边呢，你做学生的时候也有啊，学生应该守的规则，要不然就是说不懂规矩。那么在家里的时候啊，做孩子啊，父母也要叫自己的儿女啊，
应该怎么做儿女，要不然的话就是不懂规矩，或者是到人家家里去做客人啊，也有做客人的规矩，否则的话人家说你这个人呢、没有礼貌，没有规矩。规矩的功能呢，就是使得许多的人在一起能够啊不会产生了、混乱的现象，不会啊产生了、不知所措的情况。所以呢，佛教里边呢，在禅堂有禅堂的规则，禅堂的规则就是要我们能够啊，在修行的时候，许多人共修，不会混乱，而且呢，大家呢，一众靠众，一个人靠着大家的关系的力量啊，自己也会呀、修行的修得很好。作为木头啊，是跟着整个的一排走的时候，那个木头不会散乱，它有一定的方向的。我们在学校的图书馆里边，或者是在公共的图书馆里边，要借一本书，一定也有借书的规则啊。没有借书的规则，你随便拿书，那这个图书馆的书就是越拿越少，而且呢，随便拿随便还的话，那个书架上的书也乱了，那就没有办法让更多的人呢、享受到这样的一个权利或便利呀、所以规则是为了便利我们呢、大家共同的使用，对呀、这个方便才是需要有规则的。那我们在任何一个寺院呢，如果他那里头没有规则，这是有大问题的。比如说我们呢，用钱也有用钱的规矩啊。我不知道你们家里边有用钱有没有规矩啊？那普通的这两口之家、三口之家，大概不需要有什么规则。可是呢，一个大家庭、一个大家族啊，用钱买东西、用东西，就要有规则喽。否则的话，上下就会乱，买东西会冲突，用钱的时候用多用少啊，彼此就会计较，就会变成不平衡了。所以是规则，不是仅仅说寺院才有规则，不是寺院同样的需要有规则。我们不但是禅堂啊、斋堂啊、课堂啊、厨房啊有规则，就是睡觉的时候也有规则。我们睡觉的时候有一定的地方可以要睡，一定的位置，用特定的一些卧具放到哪个位置，睡到哪个位置。还有啊，睡觉的姿势啊是怎么睡法，还有呢，什么时候应该起床，什么时候应该啊，还在睡的时候啊，不可以啊再交头接耳的讲，这个规则。另外我们在寺院里边呢，吃饭的时候有一定的规矩的。比如说我们吃饭，一般的人在家里边呢，你吃你的，我吃我的，两个人呢可以各吃各的，还有呢一边吃一边可以谈话的。可是在我们寺院在修，就孔夫子也说，这食不言寝不语啊，吃饭的时候不准讲话的。为什么？要好好的欣赏你的食物，要以感激的心呢来享受我们的饮食，心中一边呢吃啊，一边呢要感谢，一边吃啊
一边呢要体验，这就是修行。所以说呢，吃饭也有规矩，有的人吃饭的时候啊，两个手撑着这个桌面上，在我们寺院里吃饭呢，这个不可以啊，撑在桌面上吃的，一定啊规规矩矩的坐，有个坐相，站有个站相，这都是威仪。有威仪就是一个修行啊，所以说呢有规矩这是非常好的。但是呢不懂得规矩也没有关系，进入寺院以后渐渐就会知道。好，谢谢。是教人行善去恶，求正果，以记入西方极乐世界。基督教呢，则强调信奉上帝可以到天堂，可以得永生。而其他的宗教呢，也有类似的教义。我们要请教圣严法师，在每一种宗教之间，是不是有相通的道理？那么佛教的极乐世界跟其他宗教的天堂又有什么不一样吗？宗教的本质应该是相同，信仰宗教的原因呢虽然有不同啊，但是最宗教的信仰的最高目的啊，都是为了在身后人到哪里去。也就是说，人呢在现实的生活之中有苦有乐，那么在死来以后在哪里去呢？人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死亡，人也怕死亡，因此每一个宗教啊都会告诉我们呢，人的生命不仅仅是现在这个肉体存在的这个时段呢仅仅这么一点点，而是啊生命是有无限的。有的宗教虽然不相信是有过去世，但是呢他们相信有未来的永远的生命。那像佛教来讲的话呢，相信有过去世，过去有无量无数的生和死的阶段，那么未来呢也有啊无量无数的生与死的阶段，但是最好的是能够啊生到佛国净土，从此以后啊生与死的问题就可以解除，也就是永远呢是在佛国净土里边，永生不死，这是一种希望，这是一种信仰。像这样子的信仰啊，其他的宗教也差不多的，任何一个宗教都主张有天国或者是天堂。那么天国也好天堂也好，虽然呢每一个宗教所描述的天堂或者天国的景象不是相同，可是呢他们相信有天国有天堂，这是啊共通的。那我们再说啊，人为什么希望要升天堂呢？人不是就是每一生一生一生的就在人间一直生，死了以后再生，再生为人，死了以后再生为人，不断的做人不是很好吗？没有错，有许多的人呢对于人是非常贪恋的，希望这一生过了以后来生还是人，甚至于夫妇两个人呢一生一生的每次都希望做夫妻，有的人所谓三生夫妻七世夫妻十几世夫妻，
有这种传说和信仰，但是人间毕竟是啊，苦的情况多，乐的时间少，乐的环境啊，欢乐的环境，欢乐的时光，这是啊，不是永远的。人与人之间相处，人与环境的相处，都有许多不如意的事。因此啊，好多的人都希望啊，能够有一个地方呢，要比我们人间更好。因此就想到死了以后不要再在人间受这种啊苦难了，所以呢就相信有个天国的存在。这个天国是不是真的有，从宗教的信仰来讲，不管它是不是真的有，我们还必须相信有。如果不相信有天国，不相信有净土，那我们对未来就变成了一个空虚，对未来就没有希望。但是有没有人到过天国，到过佛国净土，回来以后再告诉我们呢？所以有这样的一个地方呢，有，那是啊，是为过来人，有从天国下来的人，他在告诉我们天国情况怎么样。比如耶稣，他就描述啊天国的情形。那么在福音里边呢，也告诉我们有天国，天国啊分成很多层次的。可是这种天国啊，它也有啊它的一定的寿命。不过在天国里边呢，它的物质的享受比较自由，比较自在。在天国里边的身体比较啊维系，比较呢活得时间长，不会像我们在我们人间呢每天都要吃饭，常常有害病，常常有病痛。那么在天国里边没有这种事，但是呢天国有它一定的寿命的年限，最长最久的几万年。那寿命结束之后，福报享尽了以后，也就是享尽了天福，还会再掉到人间，或者是呢比人间更差的地方去。因此呢佛告诉我们呢，除了天国之外呢，还有一个佛国净土。佛国净土是永恒，真正的永远的。到了那边以后啊，是听闻佛法，修学佛法，永远永远的在修行佛法，而且不会有生有死这些问题。可是在佛国净土里边呢，修行到了解脱的程度之后，可以再回到啊我们这个凡夫的世界来，帮助凡夫来解脱苦难，所以救度众生，也就叫慈航普渡，把这个世界的众生救出苦海，也能够啊升到佛国去，这就是菩萨的行为。阿弥陀佛。